大家好，我是思佳，欢迎收看本期创业汽车。我们平时在出远门的时候，火车是很多人出行的首选工具，因为坐火车的话会比较的方便，而且价格也很实惠，尤其是绿皮火车，票价更是低廉。但是就算票价再低，它也还是要钱的。那你们知道，在中国的湖南地区，有一辆火车竟然是可以免费乘坐的吗？这辆火车的车次是8629、8630次列车。这绿皮列车和其他绿皮火车有所不同，这辆车的整长算上车头也只有3节车厢，而且这辆绿皮车一趟只停靠4个站点，主要在湖南郴州和依章县白石渡之间运行，总共历时1个小时的时间。这趟列车算得上是我国运行里程最短的一趟列车了。这辆列车当初的运营目的是为了给列车长和乘务员带来便利，不过当地的居民也可以来搭这辆火车的顺风车，于是很多沿途做小生意的居民就非常喜欢乘坐这趟列车。虽然这趟列车可以免费乘坐，但是火车上还是有着很多的服务，因为这辆列车给当地居民带来了很大的便利，当地人因此也受益不少，因此当地居民也称这是一辆为温暖而行的火车。小伙伴们对此你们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视频下方的评论区留言讨论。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喜欢小伙伴可以关注我们，我们下次再见。